与南京老百姓一起欢度日本新年景象，可实际上这些孩子都是日军为了在国际上宣传特意安排，事后都惨遭日军毒手。镜头最后便是日军高喊着万岁再次踏上侵略之旅。至于日军在南京的血腥暴行和城内外尸山血海的画面全被日本掩盖，然而铁证如山，我们不会忘记这段惨痛的历史。